缅甸共生慈悲行。再赴缅甸弘法，大其力观音寺牌楼前的迎宾布旗，犹如海涛大和尚救度众生的热情般火红，高张欢迎臂膀，迎接大和尚与同行的佛子们莅临弘法。来到大其力观音寺，大和尚于法座上，除了领诵慈师六道之外，更为众人开示种种慈悲法要。燃起佛前灯，灭除心头火，愿此大智慧照破众无明。嗡阿呼，特别照破众无明，那个灯点燃了，就可以把无明黑暗的六道众生消除掉他们的无明黑暗。所以一个修慈悲心的人存在，就可以把所有诸佛菩萨的力量集合在你身上，所有这个世界的善业功德透过你的念头布施给对方。虽然看起来你有一点孤独，因为只有你这样在做，默默的在做，但是你很有力量啊！我想这个就是生命的意义。当天大和尚也邀请湛勇法师、诺诺格西及湛严法师分别领众修持种种慈悲法门，为六道众生点灯供水，慈悲药供烟供施食十方法界，利益有缘众生。隔日前往临界中泰缅边境的金三角水岸边，为无始劫以来的六道往生众生燃熏烟供，云天水岸间普供十方有情。当天也从市集救回许多濒临刀口的水族物命，法师随即领众于水岸边，为所救的物命持咒施水，挥舞经幡，祈愿透过佛力加持，为物命众生消除业障，消冤解结。透过救护行动，祈愿诸佛护佑，三宝加持，所救物命回返自由，永不遭余烈亡哺，来日获尽天年，往生善道，得证菩提。
车城的颠簸，粒粒微雨中，金三角大师寺院巍然眼前。高达数米的金色廊柱围绕八角形中拱顶棚，中央佛塔由上而下依序由主尊与大小诸尊佛像奉坐其中。来到金三角大师寺院，担纲翻译的当地法师为众人介绍寺院中的主尊佛像，是一尊有着800年历史的竹编佛像。尽管后层金身掩去竹编纹理，仍无损其法相庄严。佛寺内侧墙壁则是一面接一面的彩绘画作，无声地传承着佛教古老的历史与传说。当晚，慈悲的海涛法师透过心灵讲座勉励众人精进修行，且以佛子行37颂为众人开示佛法的要义。诸佛正法无来去，唯一勤行利众生。诸佛正法无来去就是空性，你了解了真理就没有分别了，不生不灭了，啊，没有生没有死了，叫你要了解空性。虽然诸佛正法是空性，无分别无来去的，但是我们要做的是什么？唯一勤行利众生。我们在以这种空性无所求为基本，唯一要努力的就是利益广大无量无边的众生。所以我每次到每一个地方，一有空档，任何一个地方都是可以修慈悲心的地方，可以结缘的地方，可以体悟空性的地方，到生命最后一秒。所以怀着菩提心生老病，怀着菩提心死亡，这才是修行。而不是说你修菩提心的你就不会老不会病不会死，那不可能的，啊！只是同样这些变化无常，这些快乐痛苦，你都转为佛法的修行。大方广佛华严经梵行品云：梵行法不可得故，三世法皆空寂故，亦无取住故，心无障碍故，所行无二故，方便自在故，受无相法故，观无相法故，知佛法平等故，具一切佛法故，如是名为清净梵行。